酒啊，上上上上上上，姑娘的酒啊，上上。上家的农舍有位姑娘长得俏，呼嘎下嘎，呼嘎下嘎，呼嘎呼嘎呼嘎下嘎。她有个亲郎住在对面半山腰，呼嘎下嘎，呼嘎下嘎，呼嘎呼嘎呼嘎下嘎。钻泥的香蕉树上结满两香蕉，嘿姑娘嘛想起丰收就我就微笑，嘿姑娘嘛想起家亲就我就微笑。下下下下，姑娘酒窝，下下下下下下，姑娘酒窝，下下。参赛的队伍，首先介绍我们的统统队，是我们的统统，还有哇，怎么会在这里的高大哥，青蛙王子，以及我们的爱哲，紧接着介绍我们的元浩队，有我们帅气的元浩，漂亮的西梅姐，以及我们的林道元。娱乐翻天翻天喽！第一回合两队翻直行提示，猜出一至四个字歌名，三到四即可猜题，三到炸弹换敌对猜题，猜对歌名并演唱该首歌可得五分。伙伴们可要努力翻牌猜歌哦！现在两队队长上台前彩拳，来来来，来把他先热头的石头布，哎呀哎呀，太棒了，你太棒了！好，元浩队请翻牌，要加油！好。不要是炸弹，不要！哎呦，姑姑姑虎姑婆，虎姑婆是真的有歌的，虎姑婆是有那个歌的。我觉得我猜虎姑婆，虎姑婆对不对？哎呀，不是啊，元浩请回，草龙队请翻牌，可能是流行的，不是童谣。哎呦，这个动。动动多心动冲动冲动哎动动力火车，不是那个萧亚轩的，萧亚轩夏天有冲动，歌手也有一种冲动，哎呦，萧亚轩的冲动对不对？啊哎，好，这就可以，元浩队请翻牌，西梅姐加油，西梅姐不要翻炸弹哦。好，哎呦，水水水水很少哎，水水流水年华。流水，流水，好，流水年华，因为他刚刚猜拳猜对了，我相信他。流水年华对不对？哎呀，统统队请翻牌，高大哥，高大哥来了，高大哥来了，高大哥哪一个？看到是这个哈，对啊，对啊，这个好了，会要打一下吗？你可以敲个门，你打一下可能真的会倒哦。姑娘，姑娘，哎，酒窝姑娘 ，no。那个陶喆的姑娘酒窝，陶喆的小镇姑娘。哎呦，对不起啊，是我猜，不是你们猜吗？是是是是，所以你们不要打断我的思维。哦，你们只要告诉我猜对了以后，我有什么奖品？猜对了可以站上，上去把歌唱完。那我就先站上来了。哎呦，这么有把握哇！哇，南海姑娘，信心满满、十足把握的高凌风大哥会在。猜对了以后，我有什么奖品？猜对了可以站上，上去把歌唱完。那我就先站上来了。哎呦，这么有把握哇！哇，南海姑娘。哎对耶，有这个歌，是有这个歌哎。南海姑娘，南海姑娘有啦，邓丽君的歌，邓丽君的歌。哦，有。好，南海姑娘对不对？哎。请下台，高大哥，你太有自信了啦！对对对对对，元浩队请翻牌，好了，这个好了，来，哎呦，翻新的哦，哇哇，喝茶，凉茶，凉茶，好喝，穿心莲，凉茶，哇塞，什么东西呀？请翻牌，你别给我翻到炸弹，我也翻新的。哇，爱爱爱不完，爱很简单，爱如潮水，爱情陷阱。哎呦，哎，爱如潮水了，爱如潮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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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不对？哎呦，哎呦，元浩队请翻牌，这个难猜啊，爱的难猜。哎呦，靠边，赞赞。你想说什么？靠岸。淋雨中了，淋雨中了，靠岸，对不对？哎呦，
请翻牌，都不能听了哦，真的吗？不能听了。口口，最后一个字好口好难哦，安全出口。我想到了，小伤口，那个蔡依林的什么？小伤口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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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不对？啊！请翻牌，哇！都还没人唱到歌哎，我们怎么搞的、啊？杨妹姐，唱一首歌，唱一首歌。哦耶！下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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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哦哦哦！真的蛮苦的。同学们，请翻牌。好，哥加油！想要猜水大大。哎呦，风！邓丽君唱过一首歌，叫做。在水一方，经典的这个歌，因为为什么我对他那么有印象，知道？不好意思啊，因为原唱人是我。哦，对了，对，对，在水一方，对还是在水一方，对不对？哎呦，方大哥，请上台。绿草苍苍，白。我唱歌唱了20几年，还没有看到人家的台风是。元浩队请翻牌，好，大伟唱首歌，好，急着唱啊！哇，答案出来啦！我靠近，哈林哥的靠近，对不对？哎呦，真的是靠近！林道远请上台，哇哦！靠近你。就在今晚，感受彼此心中温暖，能不能靠近我？就在今晚，不要再让彼此遗憾，在今晚。真的很会唱哎，林道远，恭喜你，好听的答对，人归怕哎，歌还是唱得好厉害，对，你好棒哎，彤彤队请翻牌，哎呦，被动，被动，在形容我吗？你在自己 say 个给自己吗？被动，你还是500，苏慧伦也唱过，对，苏慧伦，被动点的歌，对不对？爱神请上台，哇，爱你越久我越被动，是你的爱虚无力所，是你让我的心慢慢退缩，退到你看不见的角落，爱你越久我越被动，是因我的爱不再为你挥霍，是我让我自己失去自由，却再也没有勇气放纵，没有勇气放纵。哎呦，哎呦，爱晨，恭喜你，好听的答对 ，yes， 哦耶。
哎呦哎呦，还蛮灵活的。元浩队请翻牌。哎呦，开口开什么口？周杰伦开不了口。哎，开不了口，对不对？哎呦，是有。姚元浩，请上台。开不了口，就是开不了口，让他知道，就是那么简单几句我办不到，整颗心悬在半空，我只能够远远看着，这些我都做得到，但那个人已经不是我。深情，元浩，恭喜你深情的答对。彤彤队，请翻牌。我来开爱的好了。爱。哎呀！开心什么？你很开心呢。下。哎呦！发抖。你坐在这里不要高啊嘛，过来喘。元浩队，请翻牌。新梅姐还没唱歌，快点，新梅姐。哎呦，水姑娘。啊，你讲你什么？水果牛。水果牛啊。来地瓜一定叫做水车姑娘。水车姑娘。水车姑娘，对不对？哎呦，姐，请上台。恰恰，最激烈。好厉害哦！彤彤队，请翻牌。这个，这样。你们怎么可以煞气心呢？我让你们看一看，什么叫做喝苦茶？有什么什么苦心莲呢？穿心莲，喝穿心莲，面不改色是什么样子？让你们看一看。杀你一点啊！高拉哥，你在喝高粱酒？哦，有没有看到全身有一股蒸汽的乱窜？剧毒开始，发作！不是，等一下，我那个杯子先给我啦。苦没有关系，对我的喉咙有没有影响？有。哦，元浩队，请翻牌。好，好了，是这个。哇，爱错，这个是那个王力宏，对，好听。嗯，爱错，对不对？请上台。我从来没想过我会这样做，从来没爱过，所以爱错。我从哪里起飞，从哪里降落，多少不能原谅的错，却不能重来过。好听的答对，是的，第一回合所有的歌曲呢都已经唱完了，在这边呢跟大家讲一下两队的成绩，彤彤队的成绩是答对了10分，耶，10分，元浩队拿到的是20分 ，yes， 我们输了，差一点点，但是你们放心，各位观众朋友，有高大哥啊，我们马上进入第二回合，耶。不关键第二回合开一战喽！两队翻同牌提示，猜出1到4个歌名，翻到四即可猜题，翻到炸弹换敌对猜题，猜对歌名并演唱该首歌即得5分，总分最高者可成为金曲之王哦！又再出剪刀了，石头布！哎呀，彤彤队请翻牌！哎呦，落天涯若有情，有这首歌。你请好好听啊！我不知道哎，你不知道吧？对，年轻来什么洛？欧若拉，欧若拉，张韶涵的歌啊！张韶涵的歌什么？对，欧若拉，欧若拉对不对？
哇哦，不是，要再请翻牌。情情，你的年代天若有情，对，天若有情，忘情水，忘情水也是。我猜忘情水比较可能。忘情水对不对？不是的。彤彤队，请门牌，高大哥往旁边攻哦。站了，人，什么人呢？我的情人，人上人，不是，龙的传。哎呀，经典哇，你好有自信哦。龙的传人对不对？刘浩队，请翻牌。好，刚刚哥刚刚翻角落嘛，我也来翻角落。哎呦，边边角角。哎呦，这个知道答案的啦。锅虾哪样？所以一定会有两个炸弹。不错。哇，数学好好哦。锅虾哪样？对不对？哎呀！哎呦！真的两个炸弹呢。你好听的答对，统统队请翻牌，真的太好了，耶！哎呦，哎呀，太好了，给他下下去。好啦，最近嘎西，喝一杯。元浩队请翻牌，好，这个 ，OK， 哎，哇，琴的。情的什么情的？爱情的魔力。五百的无情的情书，无情的情书对不对？哎呦，粉红队请翻牌。哎呦，一人什么一个人吗？一个人啊，就一个人呢。蔡依林的歌，你现在一个人有吗？我你现在一个人蔡依林有没有在交男朋友？你现在一个人，你知道吗？你们做这种动作，就让我觉得感触很多。喂喂，我叫你投到前面来。投到前面来。喂，如果从那边啊，从那边拍一张照片。哎呦哎呦哎呦 ，Oh my god！ 哎呦 ，Oh my god！ 所以不要相信报纸上所看到的。啊，真的，都太好了。什么一个人？就一个人。就一个人。一个人。一个人对不对？元浩队，请翻牌。浪子，我觉得这六个字我会猜多一点字。制造浪漫，哎呦，制造浪漫，对不对？统统队，请翻牌。你等一下，你手为什么摆在那里？哦，没有，我只是累了。就是他，就是他。泡拉哥他也进。哎呦，好呀，下。是不是夏天的浪花？你也送人，你哪个供了？那个什么兄弟的嘛？张惠妹的什么兄弟的？你完蛋了，你到底大眼睛谁唱的？庾澄庆。夏天的浪花，您觉得谁唱的？我是指原唱，我是指你去想一想。隔壁那个，就是说那个原唱还有点鼻音啊！我知道了。龚凌风在摄影棚大动肝火，他要如何教训这群不知天高地厚的小孩呢？我是指你去想一想。隔壁那个，就是说那个原唱还有点鼻音啊！我知道了，刘文正。再讲一遍，谁唱的？高凌风，你好厉害啊！耶，对不对啊？夏天的浪花，对不对？想起你来，一起来啊！看看大海，想起你来，多么开怀，什么事？
请翻牌。出来了，对吗？热情的沙漠，热情的沙漠，对不对？真的，热情的沙漠，对不对？你给我小雨点滋润我心窝，我给你小微风吹开你花朵，爱情里小花朵属于你和我。好听的答对，统统队请翻牌。哎呦，哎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恋上一个人，恋上一个人，恋上一个人，对不对？哎呀，对，爱晨请上台。非要等到爱远走，等到痛，才是让你不怕寂寞。一直有句话要说，你是我今生今世的守候。Yes， 爱晨，恭喜你，好听的答对。Yes， 记得跟电视机前面观众朋友宣布一下，第二回合两队的分数，统统队得到的是十分，哦，元浩队得到的也是十分。Yeah， 一回合、第二回合两队加起来的总成绩，统统得到的是二十分。Yeah。得到的是三十分，掌声！到前面来，今天呢非常谢谢高大哥能够来了，带给我们好听的歌曲，还有西梅姐，谢谢你，希望下次你们可以再来玩。最后呢，请我们真心梅再带来一首好听的歌曲，就是《纪念品》。人讲讲你爱阮偌深，唔通讲。提起昨暝的情，既然你对阮已经无心，何苦为你夜夜失眠？这段情当作送别的纪念品，纪念着咱的情谊，咱的过去已经流落的是淡水。人若问起